一天比一天较热，畅水、冲泳等等的水上运动嘛将做热门的行程。每一年嘛是即摆这个时阵发生上侪渡水的事故。内政部消防署的统计，全台湾较常发生意外水害，有新北市的龙洞、嘉南的大武仑甲外木山迄颗梨啊，还有高雄的基丁、甲屏东的后壁湖等等。乡亲若去耍水，一定都要穿挂着合格救生装备。要有专业的教练来陪同，嘛要选择有救生员的安全的水域，才会当避免危险来发生。热天做侪人会去海边耍的，冲泳、畅水，才系水上的运动，互家己凉一下。但是亲像冲泳，爱注意的所在袂少哦。我们下水的时候，必须先判断今天的潮汐、海流、沿岸流还有离岸流的部分，它也会带你去适合你的一个区域或浪型，是适合你的能力的。耍水的时阵，尽量是有救生员，而且是安全的水域活动。啉酒了后，上好是莫落水较好，因为大海千变万化，看起来是遐尼水，但是嘛有可能有串流含光粒仔状，一不小心意外就会发生。根据内政部消防署的统计，消防机关水域救援人数对104年的594人，当年拢咧增加，来到108年的948人。这几年常常发生意外水域，包括龙洞、大武仑到外木山、后壁湖、基丁、渡水高峰期5月到9月。像旗津海水浴场的话，它在海水浴场救生站前面有围一个浮球区，那浮球区呢算是海水浴场那边比较安全的区域，那个区域可以提供给民众来玩水戏水用。若是不要有这款的意外发生，预防真重要。耍水的时阵，上好是安全的装备穿好、戴好，而且要有专业教练陪同，才袂发生危险。